老板要一个藕粉。这个多少钱一杯啊？这个6分。好。这个都是藕粉。对。它这个。哇，这种壶好久不见哦。可以不要葡萄干，多要点花生吗？可以。不要葡萄干，不要葡萄干。多要点花生。对，多要点花生。可以芝麻要吗？要。要白糖要。要红糖。甜点吗？不用太甜。不用太甜。好。好，这个。